叫做 modulation， 所以的 modeling exploiting ER 的 modulated Gene-set regulation network， 题目很长，它重点其实是两个字啊，一个是 regulated network， 一个是 modulation。那什么是 modulation 呢？先讲什么叫 regulation pair， 就是还是喜欢写数学字，这是方向或 x、y、y 无所谓。我们就是在问的是，假设一样是均色的手法，如果这个均色的表达量跟另外一个均色的表达量它有没有 correlation？ 然后如果你画成自贡的情况下，因为这个 regulator 跟这个 target 它其实是有个 interaction， 一个调控的概念。所以我们希望看到的事情是这个样子的，就是如果均色的表达量高，均色数表达量就高；如果均色的表达量低，这均色数表达量就低。所以我们可以说，它们是 regulation pair。那存在这样的可能性，要么就 G1 调控 G2，GS1 调控 GS2， 或者 GS2 调控 GS1， 或者是它绕了一大圈去做这样的有 regulation 的 pair。那我们不知道，至少我们观察到这个现象，所以我们要去看什么跟什么是有关系的。前面所有问题问哪个高，哪个低，像我们更进一步问哪一个高，另外一个跟着高；哪一个低，另外一个跟着低，所以就叫 regulation pair。所以我们就更进一步在问这件事情。我们刚才看的是往 sample 看嘛，哪个 sample 干的？我们现在问的是往哪个均色看，哪个均色低。那这中间你可以做任何解题方案，要不要sample related， 所以那学术业其实很容易用抽离东西，那把那种要是什么东西，但是整个概念的数学是写起来这边。那其实对这件事情，我们并不是那接下来我们就把这件事情做在 breast cancer， 当然 breast cancer 大概只有3个菌好做嘛，目前已经到 ERP 啊跟 HER2 嘛，或者是3个都没有，目前已经就是开始都比例，所以我们这里挑了 ER 来做，所以这是一个 ER positive 跟 ER negative 的 dataset， 所以在传统的分析里面就是找在 ER positive 的 patient 里面哪几个菌是 irregular， 哪几个菌是 non-regular， 这是传统的做法，所以就是 ER specific 的 irregular 的菌。然后在这样的概念之下，我们更进一步，我们去在刚才的 regulation pair 上面加了一个分析加了一个概念，就是 modulation。我们觉得 regulation pair 这一个的关系存在是受到 modulator 调控 ，modulator regulation pair， 这是越来越长。那概念是什么呢？假如就是刚才是 regulation 调控 target， 而这调控的关系其实上面有一个开关在开它，就是要开了这两个才会有关系。所以当 modulation on 特别的，当 modulation on 的 specific regulation 的时候，就表示当你 target 高，regulator 高 target 就跟着高，或者 regulator 高 target 跟着低，它中间存在的关系的时候，其实必须在 modulator on 或 off 的特殊关系下，如果没有的话，就会发散成一团，因为它完全失去调控。请问这个 regulation 那个是指那个 ER？ 没有 modulator 是ER。modulator。因为 modulator 是ER。那么 XY 这是一个？XY 是所有的基 set 就印串。印是就是一个一个去试就对，一个一个去试。那 Y 是 breast cancer 身上的人？没有 ，Y 也是均 set，均 set versus 均 set。我们要看哪个基因跟哪个基因的存在关系是 under ER 调控。对，但是它有没有是特别哪一个集合的均 set？没有，我们全试，这是 systematic 的方法，我们是全试完先看答案再回去问问题。可是 systematic approach 是跟biology其实就干这件事嘛，我们完全没有假设，我们就硬干。在我们 prediction power 够的能力下，我们把所有的可能性都算完。那你就没有问题可以问啦，因为不需要海报这些，所有能问的问题基本上在这样的assumption 下面，所有能问的问题我们都问完。所以其实 XY 是同一个集合。这是同一个集合，对，就是一个一个丢进去跑，对。所以我们就设计了一个演算法。当初其实想法很有意义，我就跟我学弟讲说，我们在设计这个时候就带一个好吧，就在我们前面那个方法就做 computation 啊。每一个 computation 1000次，然后每个都算2000个均 set 跟2000个均 set， 然后 computation 1000次，那你去算一下要跑多久，跟我讲，我们看看要不要做。他算完，但他们跟我说要跑多久，你知道吗？要跑3年。我想哇，这下不得了。因为你假设好了，你2000个 resource 吸2000许个嘛，就已经是天文数字。
那你要再做它的统计检定，你要在每一个在 computation 至少1000次啊，这样 PV 才会小于0.001嘛。因为有时候你要做 multi-test adjustment， 就这样做不到。那我们只好去做我们最不愿意面对的事情，我们就去把它的 PDF 跟 CDF 给它导出来，那也没办法，我们去导，所以我们就把它 CDF 利用 feature transfer 把它导出来。那导出来就很快，就带公式了，就带公式你就一直算，就是看 PV。所以其实这个 study 最难的地方是在这个地方。那导出来之后，后面就会很简单。所以跟各位详细都说这个 study 的流程。就是前面讲的嘛，我们把它平均，我们把 Gene Expression Profile 变成 Gene Set 的表现量的 matrix。就一张，这是什么？对，我头像这有点问题，我看一下。真的就它没有 copy 出来，没关系，我简单讲一下啊。这其实里面其实有一个关键点，就是做 feature transfer 这件事情。feature transfer 我也可以把 correlation 的值变成 normal distribution。那一旦东西到 normal distribution， 它数学性质就会非常好。数学性质非常好之后，我们就会可以继续开始慢慢的往下打。但这其实中间是一个有危险性的，因为它是一个非线性硬 map 到 normal transfer， 所以它最尾巴那边其实整个数值会大量发散。所以，可是在这边的缺陷，我们为了保留它那个良好的数学式子，我们其实在整个 correlation 的表达量的差别上做个 cut， 就是我们尽量不要让数值落在那一段，就是你那边看起来 PV 非常 significant， 可是你那个 delta 的 Pearson correlation 的值其实是差一点点，所以我们这边再加个 threshold 就把这个避掉，然后就这样做就把它做完，其实挺复杂的，不过中间没拖过来，所以没有办法跟各位详细的分析。所以经过 Fisher 的 transformation 之后 ，xy 的数值都各自下降了。没有，它是整个表现量，整个它本来是一个线性的，变成一个 normal distribution。那你变成 normal distribution， 你那个就可以导啊，你就可以开始导 PDF。那么 PDF 其实很好导，不然你要做绝对值，要做相乘那个 exponential 的那个数学性质，那你就可以跟我下算。对，可是刚刚您说 xy 是同一套基因 set， 就是人类所有的基因地区就统统把它做出来。那是表达量啊？它是表达量。对，那你要一个一个对，一个一个对，对不对？你刚刚说两边七，好，我不知道多少个，然后取2个出来，然后要去 map。不是表达量哪个取出来去做 Pearson correlation， 那都已经是值了，它是一个大 matrix， 整个 macro data 出来是一个大 matrix， 所以它其实全部你讲的那边是怎么前处理，例如说哪个句是什么，那就全部这个前处理是一个大 matrix， 这边是 gene， 这边是 sample， 那中间的值是它每个 gene 的表现量，然后就这样开始对于每个 gene 再变成 gene set， 然后整个 gene set 就去做 Pearson correlation， 这两做 Pearson correlation， 在 under modulator 跟没有 modulator，under modulator on 跟 off 的 condition 要各自算，然后建立一套理论。好，所以我们就得到一个非常非常复杂的 network。那这个 network 可以干嘛？那其实，在 patient 上面，我们最 care 的其实是 survival。所以我们把另外一个 survival 当成一个 target。regulate 一个 target， 所以我们希望找到的 gene set， 它是在 ER positive 对 survival 是有差距，ER negative 对 survival 是没有差距。然后我们就把它套进来，所以我们说它就是这个 gene set。那其实我们留意到这边有一个 hub， 这个 hub 其实是他们当在做实验，在20Q、12跟13这个地方 copy number multiplication 的相关的基因。那这个 hub 它其实是 ER specific 的 survival associate gene set。那我们把它放大来看，放大，它其实跟这几个方向有关。然后比较特别的是，我们发现跟那个 ER 的 antagonist 的 response 相关的。那其实我们那时候去做完这个之后，我们就去找我们那边一个情况，不知道我们台湾有没有知道，他也是台湾的。那看到这个他就很开心了，因为他们从 methylation 一路做过来，跟我们得到一样的结论，所以就他们报给我说，我们就会引入到这边里面去，就是 copy number 造成了这样的 application。那这个 only 在 ER modulate 地方会影响 cell cycle， 影响 genome instability 跟对 ER 的 antagonist 会有
导致题目会有一些。那这里要讲的是，其实那个事实就存在那里。如果这个事实是对的，你不管是用 relational function 跟哪种 infinite function，你都会看到同样一件事情。那所以其实我们做分析的是反过来，我们要经过各式各样的方法，我们要去看到题目它到底在干什么。那方法其实就反正能问得到就是好方法。就这是一个 example， 我们同时两群人用不同的方法找，都问到一个，都问一个问题，然后得到同样的结果。然后这是刚才这位老师问的，我们其实在很刻意的在整个数学上面都是留下一个同样很简单的力algebra规则，其实为了预后做准备，我们在做 concurrent analysis。现在是欧米伽年代，以后欧米伽这条越来越多，所以在这样的数学基础上，我们就可以去做 concurrent analysis。这个跟这个也在，这个跟这个也在，然后加互相，这互相都还没写出来，到底会怎么一回事，其实不晓得。那在上面会有很多，当你问一个你问一个很复杂的问题，我就可以一个很复杂的语言描述。并试着回答你。例如说，接下来你是 multiple modulator， 你同时有，例如说你同时有 ER 跟 P53 两个 modulator， 那我们就可以用这套方法把它 extend， 然后算出去算，用这样的数学方式去运算回答你。当你在这样的问题之下，我们看到什么样的现象，然后就可以帮助做坏的人做更进一步的 study。那接下来就是我要谢谢，然后谢谢。可能老师杨范子老师跟那个林佩玲医师啊，我们一直work在其中前面最前面的一个让天使杀子，然后台大的庄耀宇老师，其实今天本来是他不然那我带他，我是班学生小乔跟那个于晴，这里面很多演算法，尤其是后面这个 modulation， 其实是我们一起弄出来。那我之前带那个这叫 UT Health Center and San Antonio 大家知道吗？马刺队，我看了好多场啊，马刺队，然后我老板移动圈，还有台湾的팀就那保险跟他合作，然后我们主管 Gail 跟水小，这是 Apple Plus 同行的 group， 然后另外就是 UTSA 的一位黄宇飞教授，他是负责帮我们做 microRNA target 的预测，所以那边其实是他弄的，这个 message 给我，就觉得不太做，一个人不能做所有事，必须要彼此合作。谢谢大家，请问大家有什么问题？问问题吗？我想请问，那这个 gene set enrichment 这个 analysis 就跟有一个公开的 tool 叫做 GSEA 是一样的概念。我刚才开始就有讲，它其实是做 case， 其实这篇 paper 是那篇 paper 发表应该是这样。让我说一下，应该不用。如果你把这个，你看这个表现量，就是 G 乘以那个 H 加那个，如果这个大乘方形的一个方群，然后这个方群如果是 case statistic 的时候，就是那个 GSE。那为什么会用这个 form？ 其实，在那篇 paper 时候有一个 Tan 提出的这个方法，那这个方法就是它数学性质很好，但它有它的缺点，每个方法都它有一个缺点，但是它数学性质很好，所以其实后面有一批做 bio report 的人，他喜欢用这个方法。但其实他们是在同样的大的 concept 下。就是这个 operator， 这个 operator 把它换掉，那就是他们那个方法。所以你有写成 tool 吗 ？MATLAB call， 我用 MATLAB call， 其实 MATLAB 在 bioinformatics 算好用，因为 MATLAB 强项是处理 matrix。对，其实 R 处理 matrix 其实。所以也发表在 Nucleic Research 吗？Nucleic Research 就可以。